这个 logo 各位眼熟吧？但是这款车大家可能看着不是太熟悉啊。其实啊，一说到标志，大家都能想到法国品牌嘛，肯定是浪漫为主，对吧？但是呢，这款车大家可以看一下啊，不太浪漫，但它整体的这种感觉呢，这种偏热血的啊。一会儿驾驶起来给大家感受一下它的整体质感啊。因为目前来看的话，它这个漆水漆面还是不错的。然后坐高方面啊，对于一款踏板来说，它的坐高其实并不低啊，有815的数据啊。本人身高183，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搭配起来的画面啊。整体来说呢，踏板的坐垫都会偏宽啊，相对它这个坐高也偏高一些。所以在日常骑行里的话，对于个子不太高的摩友可能会有一定的压力。在储物方面啊，因为它并不是一个平踏，所以前面脚部位置是没有什么储藏空间的。在你的裆部这个位置啊，有这么一手扣，这个手扣里面呢，也就大概放点行驶本之类的，没有什么太大的空间。然后就是在前方啊，这个地方是这个马桶的这个开关键，我们只要点一下把马桶打开。其实我有尝试了一下啊，是没有办法把我这顶全盔放进去的。一般戴一个半盔、1/4盔应该是没有什么太大问题的。我这个头盔号也不大啊，才是 M 码，但是呢是卡住了，完全放不下去。相比较来说，它的后面特别逗的设计啊，它这个座筒分前后两个座，从来没有遇到过这种情况。但是后面的座筒呢也是放不了什么头盔之类的啊，放点这种手套还是没问题的。在启动方面啊，非常的现代化啊，无钥匙启动，平时是往下一摁一转就能打火了。车把出的按键啊，相对来说比较简洁，但是呢质感很好啊，摁上去的感觉还是不错的。在右车把处啊，上面除了一个灯光以外，还有一个双闪，是大家可能比较常用的，下面就是打火开关。好，在仪表方面啊，它两边呢是做了这么一个机械小指针啊，中间是一个电子屏，一般这个信息呢显示在中间的部分，看起来也比较方便啊。它的整车呢整体还是很有这种现代设计感的啊，像比如像这个地方啊，如果我们正常开机的话，它这有一个小灯没的，有一个小流线性的一个灯条。好，在配置方面啊，前十级后15的辐条轮毂，这一看就是让你玩的，有41毫米的倒置前避震，行程呢达到了140。刹车系统前面采用的是双盘径向四活塞，后面是单盘的双活塞卡钳，其实配置看上去还不错啊。唯一比较遗憾的是一个单缸水冷的发动机，重量的数据是231公斤，其实还是挺沉的，对于城市里穿梭来说不是太游刃有余。好啊，接下来我们来采访一下它的声浪。好了，试驾感受。哎，我们这么看一下，这个车还是挺帅的哈，小辐条轮毂。但是啊，我必须得先吐槽一下啊，就是这个储物槽，在骑行过程中啊，你比如说靠前对吧，等红绿灯或干嘛的，稍微给它一点压力啊，它就会抬，看见了吗？它就会抬起来。它这个开口设计到这儿吧，就是你这个裆部啊，很不经意间就可能会硌到它。稍微给一点压力，它就自动跳起来了。这个我觉得是不是要稍微的调整一下啊？整体来说啊，就是这个车重的数据虽然很沉啊，但我们看在这个原地挪车的状态上来看啊，还是能在接受的范围内。因为毕竟它是想给你造一个通过性更强一些的车，所以吧，你要是说车太轻飘飘的，它也压不住啊。车把很宽。好嘞，接着聊。首先是这个动力表现方面啊，在前段的这个整体表现还算是有一些力道，但是随着转速的攀升啊，确实越来越乏力。相比较在同排量级这种大踏板来说的话，它排在中等靠上的动力表现嘛。不过怠速状态呢，还是依旧的抖动啊，跟原来的这个江歌啊什么之类的这种标志的车都很像。当时速达到了30到40往上啊，整体这个抖动呢就慢慢被消化掉了。像现在停下来的时候，给大家看一下啊，它这个怠速状态下的抖动啊还是挺明显。整体的这个灵活度和通过性比我想象中要好哎。因为它这个车本来就很长很大嘛，再加上它的这个重量数据也不低，但是没想到实际骑起来的话还是比较游刃有余的。反正在特别拥堵的路况呢，它毕竟不如小踏板来的舒服。刹车方面手感还不错啊，就是这个 ABS 介入的相对来说早一点，甭管你的时速快与不快，稍微大力一点 ABS 就会弹手。不过这点我有一个要吐槽的啊，就整体的骑行三角其实还可以，但仅限于平踏位置。它这个位置设计的吧很卡脚啊，因为它这个位置吧它没有做成像传统的那种大长脚踏的感觉，就给你留了一个小方块这么大小的位置，这么踩着吧，脚就露在外边，但是你要直着踩呢又踩不上，哎，我觉得这个设计稍微有一点点尴尬。好，既然是一个通过性很强的小踏板，那咱们一定要来玩一玩才能知道。不过前提先说一声啊，这种小车呢跑一些这种小烂路通过是没有问题的，但你要想正经玩个什么越野啊，或者高低差穿越啥的，这种小车还是不行啊，它只是比一般的踏板
通过性更强，能走的烂路更多。不过聊回来啊，玩还真的很好玩，因为这个小车它整体的这个反馈啊，不会让你很慌。说白了就是一个浅玩，或者是今天出去跑摩旅的时候遇到了一些小复杂路段，还是完全没有问题的。好啊，最后我们来总结一下啊，这车我们大概骑了骑，玩了玩啊，大概的这个状态都试了试。说实在的啊，这小车其实骑上去还不错啊，就是它这个前段啊，它这个发动机的质感啊，相对偏差一些，抖动过大。当然过了时速40，像我们刚才说的，它就没有太大的一个抖动感了。整体来说，这个调教的风格很标致，非常的标致，跟当时的江哥的感觉非常的像啊。你要说它哪需要吐槽，我觉得就是发动机了，一个小单缸的发动机，整体运行的品质在中高转的时候还是有一定的这个舒适度平顺性的，但在低转区我们经常堵车的状态下的话，怎么说呢，还是有那么一点点突突啊。但是这个对于摩托车来说呢，我觉得大家应该也能接受，毕竟不是小电车嘛，很难能做到一点不震不抖的这种情况。其实官方呢对于这款车的定位呢，可能是想刚一刚这个本田的 ADV350 啊，但是说句实在的啊，在国内这个市场来看啊，就是踏板的这种 ADV 车型，我觉得受众群体不大啊，因为它毕竟可能兼备更多的是一种玩乐性，比如在这种小土路去玩一玩，对吧，但又不能玩深了，因为它毕竟不是一个正经能越野的车，只不过一些烂路相比较其他的踏板来说，它的通过性会更强一些。整体驾驶感受上来说，我觉得它还是玩乐感大于舒适性的。对于城市骑行通勤来说的话，它可能就占一个战斗的外观，但对于你想今天出去小跑一跑摩个旅的话，除了储物空间我觉得个人小了一点，整体的这个驾驶感受还是很适合的。行了，不说那么多了，咱们今儿就这么着吧，还有什么想看的车型在评论区告诉我。